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娱乐火线歌，好听的音乐分享给大家。我想要去走一走，山外还有山，比山高，半山腰。有时候我们听到某首歌时，脑海里会浮现出某个人，这种自带 BGM 的人是非常洗脑的，像 DNA 一样刻进你的脑子里， BGM 一响，你的 DNA 就动了。我靠，人滑。尹正在夏洛特烦恼里扮演圆滑，自带 BGM 这个词就是因为这个角色而变成了一个梗。每当一点没的音乐一响起，圆滑站在渔船上叼着一支烟，手拿着钢擦的一脸苦逼的表情，可以说这首歌真的和他是绝配了。剧中圆滑的形象深入人心，估计他这辈子也摆脱不掉一点没了。听到这首《男儿当自强》，脑海里会浮现李连杰扮演的黄飞鸿。作为黄飞鸿的开挂神曲，是黄沾改编自古曲《将军令》，由林子祥演唱。音乐一响，就会立马脑补黄飞鸿披挂上阵给人干架的情形。李连杰的打戏是我的童年最爱，正所谓在我的 BGM 里，没有人能打得过我。这首 BGM 本来没什么特别的，但最近被好多网友配上世界首富马斯克，就成为了首富专用曲，不是一般人能驾驭，也比很多网友认为是马斯克的专属 BGM。 音乐一响起，就会想到他疯狂嘎舞的样子，这舞姿真是撩人啊，简直太嚣张了。这首歌不只是旋律被人所熟知，这要看到发哥身披大衣出场，梳着背头，穿着西服，嚼着巧克力，嘴角总带着一抹自信微笑的形象，你是不是脑子里就会自动浮现《斗神出场曲》这个旋律？已经成为观众心中永远的经典，霸气十足，真的是帅爆了。后来这首气势磅礴的 BGM 也成为了周星驰《斗圣》出场曲，一开门伴随着 BGM， 星爷走出了六亲不认的步伐，但和斗神的出场相比，少了一份霸气，多了份搞笑。所谓未见其人先闻其声，说的大概就是这些出场自带 BGM 的人吧，人未动声先行，逗得观众捧腹不已。